你们两个给我下来！太极是我的，又不是你的。你看太极对你一脸嫌弃，那你把太极让给我，行不行？太极是我的，全世界你最不要脸。小猫咪被你压得喘不过气了，你把弟弟放了，我给你2个鸡腿，好吧？我骗你干什么？你先把小猫咪放开先。你先把小猫咪放开，我肯定给你。我确定骗你是狗，没问题。你现在先把猫给放了，骗你的。